这位兄弟，我陪你喝茶。各位兄弟，我那该死的男人就要跟我成亲了，扔下了我，参加了革命。 这一走就是好几年。前些日子，总算有信来。他讲，他当上了排长，手下有30多个兄弟跟他一起出生入死。他还讲，他很快就会回来娶我。可谁想，又打起了仗。 本来我还想问问各位，我的男人叫王大志，不晓得哪位认识他？我想各位兄弟家里也会有一个为你们操着心、天天盼着你们回家的女人吧，不管你们认不认识。 我那没成亲的男人，我都当你们是他的兄弟。想想，你们家里和我一样苦的姐妹们，我就不能看着你们饿肚子、受委屈。我那该死的男人，要是能活着回来，我也好跟他有个交代。 我的姐妹们，为你们端茶倒水伺候着你们，你们为什么要欺负他们呢？站着别动！滚！你俩互相抽，抽轻了我毙了你！ 还有谁动手了？还有谁？自己抽。不晓得茶馆那边闹成什么样子，你说啊，这陈世豪躲都躲不及，哎，子欣也不知道怎么了，这不是引火烧身吗？我们得想个办法，把这些伤兵都劝回去。想什么办法？他们能听我们的？ 可是我们也不能让他们就这样无法无天呢。不怕，队长，谁敢在目睹无法无天，我们就得抓起来。对，都看见了吗？听好了。 以后谁在这茶馆闹事儿，欺负老百姓，我就毙了他！
睡着了，你也赶紧回去睡吧，我在这里守着好了。算了吧，我也在这儿守着吧，万一那些伤兵再闹事，我们俩可以一起应付的。就是抢了点东西。这乱世，人平安，房子没被点了，算是手下留情了。东西抢就抢了吧。都抢什么东西了？上好的绸缎，一匹没剩，都抢走了。哦，还抢走几个白瓷瓶子。这些个当兵的抢几个瓶子干什么？还能背着去打仗？老总，你这是？老板娘在吗？老板娘！掌柜的，掌柜的！老板娘，来来来，都放这。这是？哪能白喝你的茶呢？这就算我们的茶钱了啊！哪里弄来的？从哪弄来的你就别管了，收下就行了啊。这东西我不会要的，哪里弄来的就送回哪里去。那个老板娘，我是个粗人，不会说话。其实这不能算茶钱，这个弟兄们对两位姑娘有所冒犯，是给大伙赔的不是。给他们一人一匹布，剩下的你都留下。再说了，你不是把我们当弟兄们看吗？啊，那我们就算是替大师兄弟给你送的嫁妆。你要是不收下，就没把我们当弟兄们看，对不对，弟兄们？是。啊，不能白喝你的茶，收下啊！是哪个不长眼的，连我们家东西都敢抢啊？呀，从哪个鸡窝里跑出个小公鸡儿，跟老爹谈蛋啊？不服，弟兄们在战场上是拿命混饭吃的，缺胳膊断腿那是背着人命呢。我管你们在战场上是拿胳膊腿换饭的，还是拿命换饭的。今天你们抢了我家的东西，瘸着进来的，抬着出去。有种，弟兄们！老总，老总，老总！哎，不准打架！啊，那个，不打架，别砸了茶馆，咱到街上打去。好。陈家明和那些伤兵在茶馆里面打起来了。
刚才不是这样。你弹的什么呀？把人弹的这么难受的。这支曲子叫《关山月》，写的是征战沙场的将士思念妻儿。妻子站在高楼上，盼着丈夫归来的情景。好了，我的琴弹完了。如果你们还想继续拳脚相加的话，就请继续吧。不许抢人东西了啊！涛，咱还回去打吗？打什么打？这架还能打吗？哎，那东西呢？就当送给他。魔怔。吴姐啊。这么晚了还打扰您，茶馆的伤兵多，多少得备些小药、止血的棉花。子欣啊，我啰嗦两句啊，你一个女人支撑一个茶馆不容易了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你对他们好，他们自然体谅你。我看他们蛮可怜的。话是这样子讲，可哎，你放心吧，我委屈不了自己的。很晚了，你别送了啊，我走了。路上小心点啊，不太平啊。嗯。子欣，小心点啊，不太平。哎，知道了，回去吧。哎。是，是我。啊！
人回来干什么？你死在外面算了。我命好，身上连个米粒大小的伤疤都没有。就你一个人回来，你那三十多个兄弟呢？我回家看媳妇，带他们干什么呀？哟！哎呀呀！回去！哎呀，都排长了，你怎么还揪啊？啊！我的棉花！走，哎呀，你看你，哎呀，你松开。你让人看见多笑话呀！谁会笑话？疼疼疼疼！让你轻点儿。志新姐，志化姐，过来看看，咱们这就是当兵的。哎呀，你轻点儿，子欣。哎呀，呀，哎呀，大志哥，哎，哎，这两个妹妹是谁啊？他们是从天下掉下来的宝贝，知景知画。哎，你们的大志哥，大志哥，哎，还真是人配衣服马配鞍啊！大志哥穿的这身行头，真神气啊！还神气呢，正装。水胜，快去烧水，大志哥得好好的洗洗，别让两位妹妹笑话。哎，晓得了。快去休息啊！哎，子欣姐，这个就是大志哥呀。志景。笑什么？看你笑得能样子的，把衣服脱了，擦擦身子。是长官。呆子，谁是你长官了？大志，到。你不是真的伤到哪了吧？没有啊。把衣服脱了。我真没受伤。不信我给你看，子弹它打不着我。哼。你看，没骗你吧？脏了，不是伤。哎呀，叫你脏的，赶快洗洗吧。是，媳妇。想吃点什么？饱了。大志哥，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？上海、南京、山东、北平，去过的地方太多了，得说上一阵子。这好地方都让你给玩遍了，这柴可都让我给劈了。易红先生也劈了。我不是去玩，我是去革命，真枪实弹的打仗。子欣。你猜我这么多年在外面最想的是什么？那有什么？掌柜的。还有呢？
做的菜。对，就是我媳妇做的菜。谁是你媳妇？还没过门呢。谁在弹琴啊？若贤。若贤是谁啊？许南山是老板的女儿，现在是我们茶馆的琴娘。啊！胡匪抢了许家，许老板受了伤丢了命，若贤只好投奔到我们这里。等我有机会，我带着兄弟们端了胡匪的老窝。哎，你说这里还是政府吗？明天你跟上面讲讲，干脆改成茶馆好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那些伤兵不听政府的，听开茶馆的。你以为这里改成茶馆，他们就会听我们的？这里要是改成茶馆呀，他们还不得把这个房子给拆了？哎呀，我就是觉得无问啊。你说天天跟他们讲革命，讲妇女解放，那真的可好，叫这些妇女把我们给解放了。那也是我们的功劳。你想想看，这要是在几年前的话，子欣姑娘会做这样的事情啊？子欣是因为王大志才管的。对呀，那王大志是被谁鼓动着去革命的？你这么讲也有道理啊。子欣姑娘他们以柔克刚，我们就要以刚克柔，让茶馆听我们的，这样伤兵不最后也等于是听我们的吗？唉，现在也只能这么想了。唉，我还是觉得窝囊。一颗子弹嗖的一声飞了过来，打在我身后的一棵树上。又一颗子弹嗖的一声飞了过来，我觉得我身子一凉，我心想这下肯定是完蛋了。哎，那你完蛋了吧？哎，你要完蛋就见不到你了。哎，我低头一看啊，衣服上打了个洞，又没伤着。那为啥一凉啊？风从洞里钻进去了。哎，还是我媳妇聪明。啊，那后来呢？再后来啊，冲锋号就吹起来了，我爬起来就往前冲啊，跑着跑着我就跑到第一个去了。哎呀，这傻子，打仗你也跑最前面，就不怕送了性命？打仗死人是家常便饭，我都习惯了。那后来呢？再后来啊，就拼上刺刀了，多亏了你子欣姐老罚我劈柴，我练就了一身劈柴的好功夫。把人当柴劈啊？啊？都杀红眼了，你不劈他，他就劈你啊！那最后来呢？再后来，全排囫囵个的就剩我一个了，兄弟们和排长全死了，我就当上排长。排长，那是多大的官？管三十多个人呢。三十多个人呢？那可比戴县长和易红先生强多了。他们只管几个笨警察。戴县长是谁呀？易红先生还在吗？戴县长是你走后新来的县长，和易红先生一起革命，他们现在是民国政府的官。大志哥，你接着讲啊。大志哥走了一天的路，得歇息歇息了，改天再讲。不吃了吧？不吃了。哎，大志哥，大志哥，你明天接着讲，好吧？明天接着讲啊。不好意思啊，让二位久等了。非常时期，我们政府办公室已经临时改成了伤兵收容所了，这里面太乱，我就不请二位进去了。你们办公室改成什么不关我们的事，这些伤兵是你们派到我们镇上来的，现在是抢劫商店，破坏民宅，把全镇弄得是乌烟瘴气，人心惶惶。我们就想知道你们政府对待这件事儿到底是什么态度。今天啊，你们必须给个交代。陈老板、米老板，对于这个伤兵的到来啊，我们也觉得很意外的。
对的，对的，我们已经出动了全部的警员维护木渎镇的治安了。哎呀，镇子上的这些警员，你们自己心里没数吗？啊，对付些鸡鸣狗盗的那些小毛贼，他还捉襟见肘呢，何况那些又抢又砸的兵，说的就是。陈老板，米老板，二位平日里是最支持政府工作的，这件事情呢，请二位放心，政府是不会袖手旁观的。那好吧，只要政府不袖手旁观就好，那我们就静观事态的发展。你们忙去吧，我们告辞了。告辞。师姐啊。我们最近蛮忙的，你也晓得，所以我又不是不晓得你忙。那你自己多照顾好自己啊。嗯。还有正事呢。哎，子欣姑娘。哎呀，让他。史尚，啊，你今天是吃了什么了？啊，没吃什么，我劈柴练功呢。大志醒来没有？啊，睡着呢。那你小声一点，别吵醒他。啊啊，晓得了。哎，大志兄弟回来了，在哪儿？在楼上啊。哎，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呀？我去看看他啊。哎，大志啊。哎，我去看看萌。大志在睡觉呢，你别吵醒他。哎，子欣姑娘，我们有个事情要跟你商量。子欣姐，那我先上去了。啊啊。哎，四海兄，你们聊啊。子欣姑娘。子欣姑娘，你看啊，伤兵来到镇子上之后，他们很不安分，搞得是人心惶惶啊。昨天呢，他们又把陈家给抢了，搞得镇子上很多商号都不敢开门了。啊，对对对，这些伤兵啊，脾气暴躁，你跟他们讲理是没有用的，他们只听你们的。所以我们俩想……哦，我明白了，你们要我帮你们在伤兵的面前说说话。对对对对对对，这不合适吧？这我们女人家在茶馆的事倒是可以讲讲，这木渎镇的事是大事，得你们当官的管，我们女人家恐怕不便出面吧。这事要是我真管了，您二位在木渎镇可就没面子了。这男人的事，还得男人自己管。这样吧，我去叫大志下来。啊。哎，你在这里等着。大志，大志。子欣，这个傻子让人看到笑话。我抱我媳妇，我怕什么呀？
小声些，还没过门呢。没过门也是我媳妇啊，我想抱就抱。大志，你可真长本事了呀！嗯。哎呀，一红先生和戴县长来了，他们在楼下。啊？你得见见他们。去把你军服穿上。啊？去呀，去呀！哎，一红先生，哎呀，大志兄弟，你可回来了！哎，来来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个人啊。这位戴思远，戴县长，这位就是我经常跟你说的木渎镇响当当的人物王大志。你好，早就明闻你的大名了，积极投身革命。为了推翻清廷，弃家报国，啊，连媳妇都顾不上去啊！敬佩敬佩，还不是一红先生教的好。我们坐下来讲嘛。啊，好的。今天呢，你两位革命先生遇上了难题，你得好好的报答他们，替他们想想办法。啊？哦，是这样啊。前线的伤兵住到了木渎镇子上，可是他们不听我们的，他们在镇子上是胡作非为，搞得镇子上怨声载道的。啊，是啊是啊，你回来了正是时候，反正都是你的兄弟，你帮忙讲一讲，跟他们说不要再闹了。哎，有什么需要，我们政府会帮着解决的。对的对的。哎，一红先生，不行不行，我又不认识他们，他们不会听我的。哎，你们都是当兵的，总该。戴先生。正是因为我们都是当兵的，所以他们不会听我的。就是一个坑里的兄弟，那见了面还谁都不服谁呢。大志啊，你就试一试嘛。真的不行。呆子，怎么臭不上席面？你不是当了排长，管三十多号人吗？我们不是一个队伍的，他们不会听我的。那既然这样，我们也不便强求了。你看，你才刚刚回来，先在家里好好休息，咱们再想想其他的办法。啊，那就不好意思了啊，也没帮上忙。好吧，那我们走吧。我改天来接你。戴县长和易红先生管不了，你又不去，难道真的要把我们女人推上去吗？木渎镇没男人了，口口声声说自己长本事了，长本事了，我还以为有什么了不起，还不是熊抱一个。废酒！来，给我这里加点水。来了。哇，真是好了！哎，谢谢你，好，哎，够了，够了，今天够了。先生，哎，在你们这白喝茶白吃光，送老板娘的东西他也不要，这又请我们喝酒吃肉，这多不好意思呀！我们掌柜的说了，兄弟们能来啊，是给他面子。啊，大家随便坐啊，随便坐。酒菜呀，马上就到啊。哎，有两个菜就够了啊，有酒就行。啊，好，好。弟兄们，敞开了吃啊！
我一看就不对劲儿，我绕到树后面，借着月亮一看，这俩探子正对暗号呢，咔咔几刀一个。你那算个屁呀！你听我的，有一次啊，我想过江，江水那个急呀，又没有船，我还不会游泳。哎哎，你猜我怎么过去的？你猜，我猜不着，他猜不着，你告诉我。 你再猜，他妈再猜也猜不着你，你怎么过的？你又不会游泳。我就一抬头啊，易红先生，哎，他怎么过的江？易红先生，他又不会游泳。来来来，我正在跟兄弟们喝酒，你们两个也来一把。我介绍一下啊。 这位是戴县长，这位是易红先生，易红先生可是我的那个词怎么讲？启蒙老师，认识，不是教书的吗？见过。哎，坐坐坐坐。这是给老板娘留的座，喝酒。 这个戴县长呢，还有易红先生，他们两个在木渎当差，是读书人。在以前呢，就是秀才。那句话怎么讲？叫秀才遇到兵，有理也说不清。如果大家还拿我当朋友的话呢，就给我一个面子，以后不要再难为两位先生了。你告诉你怎么过的江？不过江。 这不是易红先生还有戴县长吗？我还讲，让水森亭能过来呢。哎，哎呀，你们走了之后，大致想了想，觉得这件事情不管不合适，毕竟他也是木渎上的人嘛。哎，再说了，也没人管得着，是不是啊？是是是。哎，所以让我摆几桌酒，请你们兄弟过来，替两位先生说说话。啊，去。 你们还在这干什么？坐啊！不了，打搅了啊！我们只是过来看看。对对对，我们公务在身的。不能走！站住！